小骨神经风自高，貌翠骨刚人不顾。穷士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，用无尽，利物应期终不吝。三生四至体中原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绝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贤能向外夸精进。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者诚无善知识。不因善棒起冤亲，何表无生慈忍力？中一通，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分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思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眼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人乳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增加，去其安居时潇洒。觉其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是历尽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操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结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。或达空，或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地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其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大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
存出醍醐我常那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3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如灵觉和交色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理当处禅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抹得。莫是说，说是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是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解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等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湖泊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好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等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心境莫道心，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，亦小癌。空拳指上生死解，直指惟越往施功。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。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末了因须还数在。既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
身皆懵懂顽皮达，只知泛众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泛银沙，玻璃银光真最洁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古岁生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加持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悟不拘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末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。大正四川王桃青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朗姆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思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今年去超生，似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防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主，色萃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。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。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来藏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
来晋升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哀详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女王嘉玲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受经功德，你被两年，你要念是不是？公转成，高转成，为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，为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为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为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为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极大德，恳候请辞，恳叩行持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列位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，祈求三朝大事，无灾无难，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国安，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世所自导，世所自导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时昭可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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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各位点传师领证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前贤，